Hello，大家好，今天视频的主题是关于保护牙齿。那我知道现在牙齿的美白啊，或者是牙齿的健康啊，特别重要。像如果你涂口红，可是你的牙特别黄，那肯定就不好看嘛。那或者是说你涂，或者是你牙齿不健康，假如有虫牙啊、蛀牙啊或怎么样的，那你就要去拔牙、弄什么之类，就太麻烦。当然我知道很多人就是牙齿没什么毛病，但是就是为了好看去做一些，就是关于牙齿的什么整形啊，或者是美白啊，什么之类的。那我今天讲的就是日常的一些牙齿的护理。那我自己目前为止还挺满意我的牙齿的。那我牙齿当中就是没有什么，目前为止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首先我没有蛀牙，然后我也没有智齿。我不知道智齿是不是这个东西是天生的，就是从你出生的时候没有，然后到现在你没有就是没有，还是说就是是后天的，这个我不知道。但是我目前为止从出生到现在都没有长过智齿，也没有拔过牙。那我也没有蛀牙，像我每次去洗牙的时候，牙医会给我的牙齿照 X 光嘛，那他都说你没有蛀牙。那我自己的问题是，就是需要刷牙，不要刷得太使劲，然后呢，少吃酸的东西，因为我自己本身特别爱吃柠檬。那柠檬的话，我原来吃的比较多的时候，可能一天要吃个两三颗，但我不是干啃啊，我是把它直接变成柠檬水去喝。那这样的话，你每天柠檬的酸的那个，它的那个柠檬汁儿的酸度对牙齿的腐蚀其实还挺大的，所以呢，他就说，那你尽量不要吃太多柠檬，如果要吃的话就用吸管嘛。那我想说，好吧，我就有在注意，因为如果假如说你的牙釉质变薄了之后，就是抵抗外来的那种侵袭就会比较弱，这样就比较容易得虫牙，所以其实我还是挺害怕的。那但是我觉得我自己日常的牙齿护理还是比较在意的，那就让我们先来从最小的开始说，就说我自己的日常的生活习惯吧。从早到晚的这种，我日常早上就是普通的刷牙，然后我用的是 Philips 的这个电动牙刷，然后我这个牙刷其实已经买了很久了，我忘了买了多久了，但真的是买了很久了，因为还是老款的嘛。现在出了新款，可以就连接手机 app 看你说是不是有刷干净啊，是不是哪颗牙有蛀牙啊什么之类的。其实我还挺想买的，但是我觉得我这个没有坏，所以就想说还是先用着吧。我一般早上会用它的这个刷牙，然后配这个牙膏，然后这个牙膏的话是 Regenerate。然后我觉得它的这个牙膏还可以，就是网上说的很神乎其神，但是我觉得说它好用，它确实好用，它确实比日常的什么普通的牙膏好用，但是我觉得它没有说让你好用到，好用到飞的那种，没有，就是因为我的牙釉质比较薄嘛，最近，所以我就网上，其实这个牙膏我也用了得有一两年了吧，那他就说可以会增厚你的牙釉质。我用了一两年了，我每次去洗牙的时候，医生还都说你的牙釉质比较薄，所以就证明它效果不是很明显，但它确实会有改善。像如果假如说我刚开始用这个牙膏的时候，其实在我嘴里是没有感觉的，就没有什么任何的感觉，没有觉得它白呀、它好什么之类的。后来在我牙齿比较就是牙釉质有一段时间磨得比较差的时候，然后我用这个，我就会觉得说牙有点酸，就是上来的时候就有点这种感觉。我当时还挺害怕的，怕我是有虫牙或有怎么样的，就特别害怕。然后后来我就是连续用，因为我有的时候老断断续续，因为我买这个不是很方便，我都是从英国买完寄过来，然后每次一般我都囤个五六支、七八支这种。那我寄过来之后，假如小伙伴什么之类，我就推荐给他们，我就给他们一支嘛。那这种或者是假如说像周围家里谁用的话，我都给他们分来分去。其实可能到最后我自己可能就真正买一次也就用个两支，顶多三支。所以我就用完之后，我要等下一次我再买的时候再弄，所以中间可能会空格。那就说回来，就说上次后来我就是刚开始用没什么感觉嘛，后来就是牙齿不是就比较敏感的时候，我就用这个就觉得哎呦有点难受，那我就连续用了差不多两三支，然后就发现哦有缓解，就是有好，就是没有说就是更严重或怎么样。后来我去牙医那边看，因为牙釉质这东西它不会再生长出来，但是这个东西是号称可以生长，我不知道是不是可以生长和不生长，但是我知道就是我的牙齿没有这么，没有这么敏感了，不会像我之前有一阵敏感的时候真的很严重，就严重到就是，我吃如果吃糖啊或者吃什么这直接用牙齿嚼，就觉得说，就是那种感觉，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但我后来就完全都没有这种感觉，我不知道是当下是因为身体的原因还是当时什么的问题吧。那我觉得还可以，就是大家如果因为这个单价我印象当中它不低，就在美国买其实还好，但我觉得换算成汇率的话，其实它也不便宜嘛，而它只有75毫升，它跟正常的牙膏来讲的话，还比较，
少一点。所以我自己的话是用，我最开始是用早晚漱，后来我觉得说最好的效果是在早上用这个，所以我一般早上就用它的这个牙刷。我这，哎呦我的妈呀，我这个电动牙快没电了，因为你看没电的时候它会在这闪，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到。我用的这个是牙龈保护的，这个我没有用 clean， 我最开始是用 white， 就是让你可能美白，它会有一个抛光的那种作用，但是我后来就把它用那种牙龈住，就是那个牙龈保护的那个档位，然后之前也用过敏感的那档位，我觉得这还挺好用的。然后因为我之前看过一个文章，就说牙膏电动牙刷的话一定要有 Sonicare， 说它是什么波震动，然后会把你的那个牙齿当中的脏东西是震出来的，然后会比较好一点，因为其他的那种电动牙刷可能会它没有这种波动什么之类的。但是我自己的话就早上就是用这两个。然后如果假如说你时间不是非常的赶的话，我觉得早上你还可以用盐水，因为我之前都有准备一盒盐，然后早上泡在水里就先用盐水漱漱口。那我自己的话是我刷牙的时候不会把牙刷沾湿，因为牙医讲说牙刷一定要干着去刷才会有效果，你沾湿了其实效果就已经打了一半了，就是那个清洁效果不是很强。因为你想咱用牙刷牙膏挤在牙刷上，你这样刷刷刷干着刷的时候它会有那种泡泡逐渐就出来了，你湿着刷的时候它立刻马上就出泡，那证明没有一个摩擦也没有一个清洁作用。这我自己觉得说是真的是管用的，所以我觉得这个牙医说的还是有道理的。那我随身每天都会带一个小牙线，这是我日常用的，其实就比较普通，就 Costco 随便买这种都是一大板的那种，我每天都会带这种牙线。然后牙线它就是你看根据你自己的大小来决定你到底要用多少。然后这个牙线就是只要在我吃完东西的时候，其实我其他的牙都不会卡什么东西，我只是在左边上边的一颗最后一颗牙它会卡顿，可能小的时候那会儿看家长用牙签剔牙，然后就觉得说好那我也要剔，然后就有一次好像把它戳破了，后来之后就是它虽然愈合了，但是可能它就是中间越来越大，因为牙缝这种东西就是你越剔越大。但是牙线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自己到现在都不理解，牙医就说你吃完任何东西一定要用牙线，然后要用牙线把所有的牙齿都清干净，但是我自己就觉得说我牙齿本来密闭特别好，然后你让我剔那不就松了吗？但是牙医就是没有讲，我也没有问过，只是我自己到现在还是一个疑问而已。然后我中午吃完饭一般都会用这个，然后之前我给大家介绍过我包里都会随带一个固体，最近脑子真的特别差，就是固体的那个牙膏，就是你吃完饭了之后你放两粒嚼一嚼，然后用水把它漱掉，它就特别清爽特别干净。然后那个我觉得还挺推荐的，它是 Lush 的。然后如果假如说你不怕麻烦的话，你就准备一个漱口水。所以就是我一般都看看情况，有的时候换漱口水，有的时候用固体牙膏，然后有的时候也会很勤快的去刷牙，就那种然后看自己的情况嘛。然后一般等到下午的时候我一般都会吃零食嘛，那我吃零食的时候我不管吃了任何东西，我吃完一定会用水把嘴就是涮一下，因为我不想有任何的东西残留在嘴里。虽然你可能觉得说哎呀这样涮一下就你不管什么用，但是心理作用嘛，你涮一下总比不涮的好嘛，就跟小婴儿 baby 喝奶似的，喝完奶之后家长不都会喂两勺水让他涮一涮，他可能 baby 也没有牙齿他也不知道该怎么涮，但是就是从小就养成这种习惯嘛，就是对。然后后来就到了晚上吃完饭之后呢，吃完饭不要马上刷牙，我曾经有一度就是吃完东西立刻马上去刷牙，其实这样对你的牙齿的损伤是最大的。所以其实我的牙齿的最主要的问题就是清洁太彻底，就是其实有的些东西就是你不要就是怎么讲物极必反吧，你清洁不彻底那会有蛀牙，你清洁太彻底它也是一样有伤害，所以后来我就尽量降低的这种。我一般吃完饭之后是差不多休息个半个钟头吧，然后我就去洗澡，洗完澡之后呢出来我一般都会用冷水，大家看过 Get Ready With Me 或者是看过我什么日间夜间护肤的就知道我都会先用冷水把脸冲一遍，再冲完一遍之后呢我就开始先刷牙。然后呢我晚上用的是还是用这个一个牙刷，然后但是我晚上用的是这款牙膏，这个就是专门为那个敏感，因为它写着嘛，它专门为敏感肌肤设定的，然后它这也有一点点的美白的成分，但我不是为了它美白而买它的，我就是在超市看见就是随便买的，没有说，但是我每次只买这个，
然后我就是用它刷牙，然后因为正常情况下它这个是两分钟嘛，我就刷满刷满，让它自己在这震动，刷到两分钟。然后刷完牙之后呢，我一般会用水牙线再冲一下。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有水牙线的这个，我这个其实有点脏，我也没洗，这就我日常在家里用的那种水牙线。然后它这个蓝色部分是可以拿下来的嘛，我每天在里面放上水，这点一定要注意，一定要放温水，不能热，但是也不能冷，因为温水对牙的那个刺激是最小的，所以一定要用温水，然后去冲你的牙缝。然后呢，这个刷头是可以换的，当然你要定期去换嘛。然后它的档位也会有大中小，看你自己的适应。如果你是刚买的那种，那你就先用低档，时间长了你习惯，你再用高档。像我日常有的时候，其实用牙线是弄不出来的一些东西，我都是可以用这个水牙线把它冲出来的。尤其像我最后一颗牙，有的时候用牙线的话已经感觉干净了，可是用水牙线你还是会发现，哎，有东西出来。所以我觉得说就它可以更彻底的清洁。因为我之前最开始买完它之后，我是洗牙之前，就是刷牙之前用，后来我觉得那得多脏啊，所以我就先用电动牙刷洗一遍冲一遍，然后再用它的那种水牙线把它那些残留做一个扫尾的工作。然后这就是差不多我一般日常的护牙的那个步骤。然后我还有一个就是之前给大家推荐过的一个护齿的一个美白的吧，它也是这个 Regenerate， 它的这个就是有一个怎么讲呢，就是美白贴，它就是给你一个这种小盒子，里面是那种上下牙，就是牙的形状的那种，然后还有一个搅拌棒。然后你每次用的时候呢，就是先挤它的这个 serum 的这个，这就是应该是精华类的，挤完精华类的，然后你再挤这种 gel 状的，然后把两个用它那个小棒棒混，就是混在一起，然后呢等一下贴在牙上。因为你用之前要用水先冲一下，很多人说什么要用冷水啊温水随你，你爱用什么用什么。然后呢贴一下之后，我自己一般是一个月用一次，有的人说一个月可以用三次，因为我觉得说美白的产品毕竟是对牙齿还是有一些刺激的嘛，所以我觉得一个月一次就可以，它就会让你的牙齿很白，然后当然要搭配他们的牙膏用，这样的话就是更好的，所以就是看自己了。因为之前很多人做过什么冷光美白，但是说做完之后特别酸，我不知道，因为我不太敢做这些。但是除非有一天我牙很黄或者有什么问题的话，我可能还是去做。但是如果眼下的问题，我觉得说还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所以我就应该不会去考虑。好，那就差不多就到这边，希望今天的这个视频可以对大家有帮助，也希望大家都可以爱护牙齿，保护牙齿。那希望大家喜欢可以帮我点赞关注弹幕，那也可以关注我的微博、小红书和 Instagram。那就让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